他们是海贼王世界中最独特的存在，不靠恶魔果实，没有特殊能力，而是凭借千锤百炼的剑技以及历经无数死战锻铸而成的强大霸气，跻身顶级强者的行列。因其使用刀剑一类的武器，而被世人称为剑豪。大家好，我是朱尔本。这期视频我们来盘点海贼王5名顶级剑士。前往下七武海，现十字工会皇父乔拉克尔·米霍克，悬赏金35亿9千万贝利，因为有着一双如同老鹰的锐利双眼，而获得外号鹰眼。但其实年轻时，他还有一个更虎的外号——海军猎人。没有人知道他年轻时经历过什么，那些被他砍过的海军们好像也给不出什么评价了。一个出场到现在只用过平 A 的男人，所有招式都没有名字，与自己的徒弟喜欢银饰的索隆完全不同。鹰眼看似平平无奇的一个斩击，就可以是无坚不摧、贯穿天地的最强锋芒。由于出场较早，漫画中并没有明确表现过鹰眼的霸气等级，但是他所持有的叶不仅是无上大快刀，更是被称为世界最强的黑刀。而黑刀的炼成与霸气的力量有千丝万缕的联系。目前海贼王世界中唯二的2把黑刀，除了叶以外，就是刀神罗马的秋水。黑刀本身就代表着持有者的实力，而另一个能够衬托鹰眼实力的，则是对手。年轻时鹰眼为了修炼剑术而四处游历，并曾经与红发香克斯对决。虽然最后香克斯成为了4皇，但鹰眼的剑术被认为在红发之上。如果考虑到红发就是强大的霸气实力，鹰眼要对抗霸王色缠绕的黑雷拉斯斩击，自身的霸气实力肯定也很强。霸王色霸气或者是顶级武装色霸气，也许就是鹰眼的隐藏实力之一。期待一下鹰眼喊出招式名称的那一刻吧。断臂10年无人问，一招神臂天下知。他用自己的前半生再次证明了船长的伟大。为什么罗杰不是能力者却可以登顶世界？只要霸气足够强大，就可以压制任何花里胡哨。曾经是最年轻的4皇，经历2朝而屹立不倒。悬赏金40亿4890万贝利，能够取得这一切惊人成就，答案都在那个男人手中的名剑格里芬中。香克斯的战斗风格可以说是完全继承了罗杰和雷利。在这张经典合照中，3个人的武器都是带有弯曲护手的西洋剑。有意思的是，雷利年轻时似乎是双刀流剑士，他是不是把自己的佩剑之一送给了香克斯呢？格里芬亦为施救，后来陪伴香克斯经历了无数战斗，和鹰眼的对决就是其中之一。虽然不知道这场战斗究竟是谁赢了，但结果是2个人都打出了激情，成为了好友。2个人都证明了自己，也互相成就了对方。香克斯虽然剑术稍逊鹰眼，但霸气却是公认的超强级别。即便是在不出剑的情况下，其随时处于发动状态的霸王色霸气也已经足够吓人。气势范围之大，威力之强，就像是跨越大海、覆盖整座岛屿的 WiFi 信号，直接逼退海军大将。而当这股超强的霸王色被缠绕在斩击中，我们就看到了那能够秒杀31角色的一击。随着香克斯越来越多的出手表现，我们也看到了他在霸气方面的非凡造诣。预见未来的见闻色，压制对方感知的见闻杀，霸气的想象空间还很大。香克斯40亿身价的全部实力也还没有全部展现出来。海贼王之右腕，热爱赌钱的不老传奇，冥王希尔巴兹雷利。虽然没有公开悬赏金，却是一个即便海军知道了他的下落，也不敢随便对他出手的男人。顶上战争，大将还原打满全场，一点伤也没有看到。在香波地群岛和雷利一交手，脸上立刻挂了彩。后来更是在一众海军面前全身而退。同样是一个极少出手，但每次出手都让人印象深刻的角色，也是路飞乃至整个海贼世界霸气设定的引路人、介绍人。2年前教导路飞时，3色霸气已经有相当高的造诣，精通每一种霸气背后的秘密、可能的应用以及修炼的方式，展现出来的武装色也已经达到了无形铠甲的境界。可惜当时路飞报的都是霸气基础班，一度让雷利被调侃为庸师，但其本人的逼格从来没有掉下过。雷利的强大就如同他姓氏中银色的含义一般，冷峻锐利，清冽如霜，能够在不动声色中瞬间洞察战局，并采取最合适的应对措施。即便是看起来像地上随便捡的一把刀，在他手中也能如同神兵一般，单枪匹马游过无风带，还能顺路干掉一头海王类。即便已经是垂暮之年，但当他带着一身霸气出现在黑屋子面前时，还是足以将这位4皇逼退。有时候学生菜真的不能怪老师。时至今日，我们还不能完全评估这位海贼王副手的真正实力，因为他根本没有对手。一个差点让最强生物再也喘不了气的男人，一个可以和白胡子罗杰把酒言欢的男人，可以质疑他的天真，就不可以忽视他怪物般的战斗力。玉田是和之国2刀流剑士的代表人物，2把佩刀、炎魔、天宇余斩，分别象征着连天空都能斩落，以及连地狱都能征服。同时威力的大快刀21弓。守文刚开始拿到炎魔时，炎魔经常暴走将霸气吸干，但玉田当年在被吸走大量霸气的同时，还能轻松战斗，让索隆十分感慨。如果霸气也有蓝条的话，玉田的数值应该相当惊人。凭借着强大的霸气，玉田的2刀流必杀一个比一个刚猛。桃园白龙缠绕霸气的2把剑刃合并成一道高速斩击，
将目标径直洞穿，招式民众的龙意为湍急的河流，剑锋如同一道激流，将目标席卷横扫，曾经将巨大的山神一分为二。另一个招式桃园十拳，两把剑刃交织成十字必杀，如同飞火流星掠过天际，无论多么坚固的防御，也无法抵挡的巨强一击，曾经将巨龙凯多砍翻，留下了不可磨灭的伤疤。这个纪录保持了20年，才被索隆超越。因此，在凯多认证的强者里，也一直有光月玉田的位置。即便是后来的九虾联手围攻凯多，也没能超越当年玉田的力量。前代海贼王，前代海贼王，前代海贼王，这个头衔一出来，其他言语都显得多余。作为上一个时代的巅峰，罗杰征服了伟大航路，并砍下了55亿6480万贝里的史上最高悬赏金。很难想象这个男人的实力到底有多强。直到看见他只用了一招神臂，就将光月玉田这种怪物级别的战力打飞，轻松惬意，甚至面带微笑，根本没有用出全力。我们才终于意识到海贼王这3个字的分量。其配件艾斯位列无上大快刀12宫，亦为王牌，也代表着罗杰的战力定位。即便在那个怪物云集的时代，他也是当之无愧的王牌。后来被称为世界最强男人的白胡子，有着最强超人系真正果实的加持，在与罗杰的战斗中也只是不相伯仲。罗杰靠着霸道绝伦的霸气实力，就已经超越了所有传奇。他也许就是香克斯的威力加强版，最强剑技加最强霸气的完美战力，还会有人能超越他吗？除了以上这5名顶级剑士，这个时代还有许多超级潜力股。主角团2把手罗罗诺亚索隆刚刚加冕地狱之王，长毛大船团一番队队长拥有双重人格、战力上限极大的白马考文迪许，将重力果实的能力与自己的剑技结合，每一击都如同群星崩裂、重力倒转的大将藤户，以及黑胡子海贼团最危险的存在之一，吃下透明果实、拥有无形斩击的宇之溪流，危险而强大。这些人的舞台才刚刚开始，还有哪些剑士是你看好的呢？欢迎在评论区和大家分享。我是朱亚本，下期见啦！